劝。我们觉得今天两个人很常被绑在一起，好烦啊，有点腻，有点腻了，真的。而且你这些食量都没有过你去，对，让我真的崩溃。其实我们很特别，是之前拍戏的时候也是天天黏，然后突然会有一阵子完全非常的陌生，就我们各自拍戏的时候完全非常陌生，然后近期可能又感觉回到了发片宣传期或者是戏剧宣传期，因为刚好很多活动都在一起，对，然后其实也是。蛮开心的，我们因为最近之前默契有点不好，慢慢在培养。可是老天也要我们培养默契的部分。对啊，因为对之前有一段时间没见面，默契完全变成差。我跟你讲，那是因为我们各自都在成长。对对。所以那一阵就觉得超生疏。那这样子该怎么办？就是所以这些感谢屈臣氏让我们拥有培养默契的时光，让我们可以资深艺人可以合作。谢谢屈臣氏。